今年是我认识 XSR 车友们的第3年，自从参加车聚活动以来，几乎每场都少不了女车友的同行，自然的也就少不了美食的存在。但是这一次的我们不一样了，一群抛妻弃子的爸爸、老公们将要迎来一场充满怀疑的花东之旅。讲好的行程不是行程，这趟最美的风景尽是人。一群人的快乐都来自男人的天性，发动引擎，转动油门，烦恼全部抛在后头。我们就像回到儿时玩着玩具的孩子们一样，享受着最单纯的快乐。这趟棒子花东之旅说不上是什么壮游奇旅，但是对于我们来说都是场难忘的回忆。路太烂了，对不对？主要是什么天气？现在云那么多，对不对？啊，山崩成这样，这要怎么骑？白白的，这个很可怕。有够危险的，你看，注意落石。注意落石。对啊，不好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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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家好，我是阿飘。今天啊是车展结束的第5天，上个礼拜这个车展啊，真的非常感谢大家来捧场啊！车展真的是非常非常忙的一个活动，所以呢，这个礼拜5我们约了XSR车友。我们呢要来去花莲骑车，去体验一下这个花东啊。然后今天出门啊，雨就开始下了，他们超级烦恼，说要不要改开车，因为今天的人物呢都是隐藏版啊，所以今天呢算是一个比较特别的行程，就是大家难得有假期可以出来骑车。那我想说，就趁着最近比较忙一点，那刚好休息，可以出来放松一下。所以我觉得这次我不会特别拍太过旅游的影片，但我觉得就是一个要舒服放松的影片。那首先真的是要感谢大家前几天啊来这个重机展来找我玩，非常非常的开心啊，可以见到大家。就有些人可能是来聊天，有人可能是来支持一下周边之类的。那我们展场卖的衣服呢，预计下个礼拜可以拿到货，那就会赶快寄给大家。还有包含钥匙圈的部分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第一次弄展场的东西啊，如果有弄得不好的地方，还敬请见谅。这一次出游呢，我想说我们轻松点，可以顺便来跟大家聊聊说，我平常都是怎么架设这些摄影设备的，刚好介绍一下。像我头上现在就是挂着 S Pro 2，然后是用外接麦克风的方式。然后像我前面就是架着 X5， 然后呢，我们这次也要帮大家测试一下，就是我安全帽打开，我这边有一个 Go3S， 我们来帮大家测试一下续航力，因为最近有介绍他们这个新的头盔支架嘛，当然很多人就在问说，那如果 S Pro 2跟 Go3S 比较推荐哪一个？因为大家看到它可以架在安全帽里面，好像觉得蛮酷，但不知道续航力如何。官网它是显示可以录38分钟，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打开。然后只要压一下就可以开始录影，那我们就录到它没电为止。我们看看我开 2.7K 的状况下，我们可以录多久的时间，然后包含说我们现在正在骑乘中，那它的收音效果是如何？我们就趁这是比较轻松的这种出来放风的时候，顺便介绍一下，让大家知道一下。然后我们今天是礼拜5平日啊，现在中午，我们刚刚在宜兰有吃过一只鸡了，所以我就来这边吃个饭才继续出发。那我们今天呢要住在花莲，应该说我们这2天都住在花莲。我们是来一个3天2夜的行程，然后连续2天住花莲。但是我们明天呢会往台东去跑，大家可以看那个远方有没有厚厚的云层，非常的恐怖，很怕会下雨啊。但至少现在是有点太阳的，而且又不至于太热，不然天气太好，说实在的，真的是热到不行啊！我们就来测试一下这个 Go3S 到底可以录多久的续航。那我们就路上慢慢聊吧。那这一次呢，这个影片啊可能会很急着上片，因为我想说就趁出来玩，然后晚上可能用笔电稍微剪辑一下，看能不能在周日把这部影片把它上出来剪出来。希望待会的天气不要太差。我有带雨衣，但我不想穿雨衣，大家也是这么想的。我们就先往建华冰店出发吧。那这次除了跟大家分享我怎么拍摄之外呢，我也给自己一个挑战，就是我这次出来录的片段，我不会有不用的素材，就是我只要打开那一段我就要用，所以我要挑战说，
我这个 S Pro 2，我只剩下1小时20分的容量，我要把它变成一个可以用的一个长影片。然后呢，这边也要跟大家分享说，这个 Go 3S 啊，因为它现在是立起来的嘛，所以基本上它就只能拍直立式，所以它的画面呢，可能就会用在短影片比较多。但如果你要变成横式的话呢，就是你要把它外挂成那个加充电盒那个有萤幕的那一个，不然的话呢，基本上你如果挂在安全帽里面，它就是一个只能拍直立式的影片。那你们现在听到的收音呢，就是 Go 3S 有开抗风噪，然后时速大概100左右听到了人声。那我安全帽是有盖上的，所以就是给大家听听看。因为前阵子有人问说它的收音如何，那基本上它是在安全帽里面，然后又是镜片有盖下来的状况下，加上说他们家的这个抗风噪能力啊，真的是还不错，所以基本上这个收音应该是非常非常的清楚啊，就是针对人声的部分。出发喽！天气好走就出发就对了啦，而且超凉，超级凉哦！赞赞赞！缩减哦。哇哦，车这么多，这边喽。好，我们来揭晓刚刚到底录了多久。现在就是把它放回去这个充电盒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刚刚的档案。我们录了 2.7K 30帧，总共时速34分20秒。官网的38分钟，它是1080的画质，但我是录 2.7， 所以我们录了34分20秒，还不错。但可惜的是，它就只能直的，有没有？录出来就是直的，就是比较可惜。我就不能用成横的，因为横的话可能就会挡到镜头，挡到我的眼睛视线。然后因为我们挂的是默片，所以你看出去的视角，它就是会比较暗一点，就没办法录的像蓝天白云这样。或者是你把它换成透明镜片也是可以的。耶！建华冰店，好久没来了。那个蛋呢？要跟你拌一份。哦，好，吃清冰刚好。加蛋，你要拉可以拉。哎呦，我不敢吃哎。蛋要够新鲜。对啊，蛋要够新鲜，我不敢吃，纯粹不敢吃。看看谁来了，是正阳啊？为什么是这台车嘞？好像有点帅哦。哇，哎，感觉没有很大台，1200啊。他新买的。我们今天除了 XSR 之外呢，有台 Barber， 还有一台1200 RR， 这两个根本就是天堂跟地狱，一个超级街车，一个超级趴，也不到超级趴，就是有点趴。看明天有没有机会可以试试看这一台天堂跟地狱，选一个。哪个天堂哪个地狱？对我来说，这个是天堂。啊，对啊，那这个 OK 啊。但是我现在背已经不行了。你现在的天堂是它。火车，好久哦，这个每次都很久。火车感应线是在2公里外，是不是？来，车来了，看到车了。没了，这很像什么通车仪式。当天的旧苏花公路全线地干，刚好带大家跑个过瘾。在看到海景之前，就是享受山路。透过脚踏上架360x5的视角，就可以顺便拍摄后车的骑乘英姿。8K 画质的裁切也不会影响到太多画面，恰好记录第一次跑苏花的风格。平日地干的苏花山路，让我们尽情的享受其中。慢，这一段沙比较多，探出来了太阳。我今天算是比较清楚的一次哎。这里就是最脏的地方，这边只要下雨啊，这边就是飘飘河。今天算干了，非常干，所以这里就是必脏的，一定脏。老妖啊，
太快了吧，长风！左，哦，第一次走这条路，好酷哦！这根本就你的车。嘿，红色彗星，这是我们今天住的包栋民宿3月随缘随归啦。这是我们的客厅，好像可以唱歌，是不是？还有麻将桌，这1楼有一间双人的。我们去看一下2楼，它这个还蛮干净的，感觉还不错。转角第一间，漂漂亮亮，干干净净。然后这是他们的厕所，非常干净，有干湿分离，还有附沐浴乳、洗发乳。然后他们这一间的其他房间都可以睡蛮多人的，像这边就有3张床，这个住满应该蛮多人。然后他们是给3层吧，楼上还有。楼上也都是多人的，我们就休息一下，看见能不能剪点片出来。哇，停满满的，吃饭喽！出发！没有行程的第一餐，没有定位的晚餐。都没碰到。不懂，你带太多了，不懂。其他预约说我们今天结束了，这盘是没有主揪哦。我们明天什么行程？不知道。我老婆约我外遇，你知道吗？行程讲不出来，去哪里都不知道，跟着骑就到这里了。哇，12点半了。明天干嘛？12点半了，明天还没有个解啊。耶，热到，花衬衫得。管太炸了啦！哦，花莲天气好好哦，继续保持。哇，这一只是什么？猫头鹰哦。花莲放暑假。我们现在来到寿丰车站。我们要去外带早餐，今天的行程呢，好像是要去关山吃肉圆。然后我们现在在寿丰刚加完油，现在去买早餐，早餐外带，然后再去光复糖厂。天气超好，超级热，很棒，继续保持。先来一杯就对了，早餐就是要来一杯，人好多。买了一堆煎包，待会吃。为什么有人一早就在吃冰？冬春，好，改天来试试看。天气蛮适合吃冰的，太热了，真的太热了，选得好。哦，来试骑一下1200啊！哦，很怕。哦，舒服，试一下。真的有战斗哦，这个垫脚才能夹油箱，但是好爽哦，舒服，有热气出来了，感受到了。哇，到了，好骑，赞。听说这个香肠好像很好吃，我们下一趟再来吃。今天依然是非常热的天气，我们等下下一站准备来去关山吃肉丸 ，Go！ 哇，小雨的肉飞出来的肉，帅哦！红色彗星，好像差不多码哎。前面感觉很凉哎，这一段也还不错，就是路烂了点。
关山肉圆，这是停车格吗？没有吧，这摊贩吧？有格子就停了，有格子就停了。哦，好热好热！哇，这个云不得了哦！我们还是有行程的好吗？关山骂完，不是没有行程的。我刚才想点米苔木干面，这么热还要喝汤，真是服了你们了。哦，骂完来了，骂完来了。这就是关山骂完，我感觉还不错哦。来，炸！对不对？我们要拿这个，我们拿这个好不好？帮我们拍一张，一起好了。谢谢，结束。回去喝咖啡，不错，好舒服。到了，小桥流水人家，桥呢？没有。后排人在天涯。后排人今天没有来。有人扣过的。哦，扣过的。别，喝咖啡。小安比乐，走了。手比较长，我要吹冷气了。好，快去吧。哦，哇，好像很舒服哎。怎么会有黑猫？这好像很好做。鲜奶茶，好可爱。啊，忘记拍照。下一站米达鸡排，说好的阿 B 嘞？水泥灰，超惨哎！前面突出太短了，我的也蛮脏的。又来吃鸡排了，又来米达，每次都来米达。麻吉，对，要送你们麻吉，好吃吗？好吃，赞的，好吃。里面还有鸡屁股，好饱哦。下一站长滨观景台，来去跑玉长公路喽。弯过去就看到海了。哦，这个弯，我上次在这个弯拍照，但是太热了，这个也受不了。环岛那一次，这边太阳直晒啊，躲不了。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，但很热。长礁超赞。来11长滨观景台。买了，你要发动吗？发动。离合器要拉着。哦。好，这是我们的。哇，谢谢。开心的嘞。拜拜。Go， 吃饭喽！哇，前面山很漂亮。八仙洞好像没来过。哦，看起来不热，可以去。北回归线。海放宁，哇，怎么那么热闹？什么市集？超热闹的，机器到了。我2个双载还是很猛哎，他没在减速的哎。哦，跳起来了。
一颗超好躺的熟头。我们吃什么？星星面馆。然后呢，我们排队排到一半，突然拿到这个。 最后一组，想吃阿斯多，想吃吗？想吃吗？想吃吗？这关后面没得排啊！太幸运了吧？但我们的车不太幸运哦，炸了水箱，希望没事。为什么要让巴本跟你们这些插业啥这样子？对嘛，霸凌，那怎么办？这样谁还买凯旋？终于可以吃饭了，耶！吃饭了，赶快吃，赶快吃。好饿哦，等1个小时半。 哎呀，好吃呀！哎呀，好吃啊！星星面馆怎么会有海鲜锅？它不是面店，不是面店啊！第一次来，我不知道。哇，很大呢。你要点什么？鸡排，直接点吧。太湿了吧？怎么下雨了？ 一阵大雨啊！这是刚刚买的炸鸡，是不是？是。我们没有吃到卤鸡，但是有看到卤鸡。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最后一天，准备回程。我们要来去喝大冰奶，早餐店见 ，Go！ 拜拜。昨天花衬衫，今天红衣男子。你没扣，安全帽没扣。 红衣派对，峰哥在做伸展，来吃假抽霸。这边的停车格超大，重机可以停，好不好？刚刚好。看这格子多宽啊，超宽，不是一般机车，这是我们重机，还好嘛。久等了，再见。我们，对。12个吧，我们可以分。对，这边。好啊。我们是来喝大冰奶的，吃汉堡啦，各位，红茶，吃汉堡加 cheese， 感谢啊。谢谢昨天的赞助。那个太大了，花太大笔了。好了，你们要拍照？跟着走就对了。 铁道是不是？哇，等下山上应该蛮凉的。砰！应该学那个小货车。昨天从右边，昨天小货车也是这样过的啊。耶，抒花，看海。 哇！重等啊，出去就到了。车头朝外吗？就这样。对，刚弄好。看海，哇，舒服呢。我好像没有停过。哇！对啊，这个都崩掉啊。从那边。 崇德隧道，漂亮嘿，清水断崖，赞！峰哥，听说你第一次花莲游长征，长征，第一次骑这么长，好玩吗？来花莲就看到了大山跟大水，大山，浩瀚的风景，美丽的天空，让心胸开阔的一个旅程，舒服的吧？舒服。下次还会再来一趟。对，如果说是我老婆看的话，就是说不是很好玩。路太烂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什么天气？现在云那么多，对不对？山崩成这样，这要怎么骑？白的这个很可怕，有够危险的。你看，注意落石，不好玩。好，我们换个角度。这次跟车友出来玩如何？很爽。虽然说精疲力尽了，但是看到了大山跟大水，下次还会再来。好，下次武岭。好，立明好，好玩吗？
好玩，好玩哦。哦，年轻了，年轻了，哦，瞬间年轻了，年轻好几岁。下次要去哪里？武林啊，武林啊，好，开约了，开约，这边都要一起哦。你要不要换一台再去？你们一起，要不要换一台？可以吧？OK 吧？不好玩，不好玩，太难玩了吧？超级难玩的啦！这到底是什么鬼行程啊？坐高亲民，坐看，来，请上座。还有点小众，对，你的车，这根本就你的车，根本就你的车。拜拜。我只是想看海。哦，应该不会掉吧？我只是想看海，看一下再走，刚好区间。哦，很轻超轻的。对啊，那边有人在玩，所以他从那边过来啊，从那边滑过来啊。正中午夸张。塞车就是看海，好热哦。好塞。观光客行程，来吃番哥田，昨天吃星星面馆等了1个小时半，看今天要等多久？满都是人呐，好多人，没有等很久，还好。入桌。上菜喽！哇，漂亮！要吃几次鸡？一样。哇，低汤了！比赛！赢的有鸡腿！小叔有教他啦。你没有戴 A 型手套啊？小雨赢了！哇，以后知道吃鸡要找谁了哈！啊，开动！哇！好，大家吃饱点啊，等下就回家啦。对，等下就结束了。谢谢大家陪我骑远征东部，让我看到大山跟大海。谢谢大家。拜拜，回家喽。好，我们回到车库了。这一次的跟XSR去玩啊，就是一群棒子，没有什么特别的行程，就是一直在骑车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好玩的地方就是在骑车，就是他们很难得啊，会出来常旅游，体验一下不同的骑车乐趣。那一群人呢，一群男生，其实反正可以一起骑车就很好玩了。所以这次这个花东行啊，我觉得真的是还不错。虽然就是可能过程啊没有记录太多，但是整体来说是非常好玩的。吃了2天的鸡啊，晒了3天的太阳，这次雨衣完全没有用到。但是接下来呢，我就要烦恼我这个车啊，等下又要开始洗车。现在下午4点，我可能要洗到晚上6点，没办法，这就是出来玩的代价。也很幸运啊，完全没有用到雨衣，真的非常棒。希望以后可以继续保持，好不好？那以上就是这次的影片啦，非常感谢大家的参加啊。喜欢影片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